现在我告诉大家怎么去生成谷歌留痕。生成谷歌留痕之前，首先我们要知道哪一些谷歌上面哪一些网址能够做留痕。因为首先我们要找到哪些网址，谷歌上面哪些网址能够做留痕，能够收录，我们才好去生成。那么我们首先电脑上面翻墙啊，因为谷歌是在我们中国大陆内，大陆是不能访问的，要香港或者是国外网络才可以去访问谷歌。那么自己要找一个外网加速器啊，电脑上面装一个外网加速器啊。如果你没有，可以找我，我可以推荐一个给你。登录外网加速器之后，我们要打开谷歌浏览器，然后呢，我告诉你大家怎么去找。我们可以搜索一些，比如说苏州找外围小姐姐。首先这一个肯定是可以做的，我们点击进去，那么这个网址是可以做的。我们把这个网址，我们一般都是照搬别人，既然别人可以做，别人可以收录，我们直接点现成的，就没必要自己再去找了。点别人已经可以做的，能够收录的网址，我们点现成的网址做就可以了。当我们在点击访问之后，我们直接在标题上面复制这个网址，放到这个里面啊，一行一个啊，一行一个的话呢，我们就把这些从第一个百分号开始到最后一个百分号，我们把这些去掉。然后中间放上我们的等下需要设置的变量啊，可能你不太懂，但是你看我按我的操作就可以了哈。然后多找几个哦，关掉了，等一下啊。刚刚我们找的是这一个，我看下一个，这一个也是可以做的。那么我们再把这个关键词联系方式随机变量，把下一条第一个百分号到最后一个这一段是哪些软件自动会生成的啊？我这里也跟你说不明白，但是你直接按照我的做就可以了。然后下面这个也是可以做的，既然别人可以做，那么你也可以做的。像这种情况是失效了啊，失效了，那么这个是不能做了。它这个不是谷歌留痕。来，我们换这一条。目前这个谷歌地图做的蛮好，但是这个需要研究一下它是怎么做的。啊，这个需要花点时间去研究，到时候我来研究一下。我现在只是大概的举个例子，具体怎么做你们可以自己去研究。
这可以按照我这个方法去研究啊。是一样的，从第一个百分号开始到最后。这里这个不限数量的，你可以自己找多少放多少。我现在只是录个视频，举个案例给你看啊。保存，我们需要改的是这几个地方。第一个是网址，网址你不找一些网址放里面，怎么让它去生成留痕链接？怎么让它去收录呢？第二个是给关键词，关键词我们随便逮吧，随便搞吧，什么抖音。什么抖音刷粉工具啦，跟自助下单，然后抖音刷粉丝软件，这个你们自己去准备啊。不管你是做任何灰词还是正规词，你自己放的是正规词，那么这个就是正规的；你自己放的灰词，这个是灰，那么就是灰词。这个我们是不管你的，我们是不限制你的啊。关键词我们放好了，关键词是放在这个关键词2里面，网址是放在这个网址里面。然后我们接下来要改一下要留的联系方式，比如说你的联系方式是1234566这个是123456788，这个是留痕的标题带联系方式的一种方法啊。弄好之后，我们要处理一下，在这个 QQ 号码前面加一个微信，看到没有？这个就变了吧？然后接下来我们直接生成就可以了，生成我们直接运行这个手动一就可以了。这个过程可能稍微要花一点时间兄弟们耐心的等一下啊。
好，现在已经生成完了，它生成完成的链接都在 C 盘下面啊，C 盘下面有一个生成结果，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生成完了之后所需要上传到蜘蛛池里面，让蜘蛛池收录的链接，我们可以随便复制一条看一下啊。哦，这个是有问题，等一下我再处理。哦，这个是乱码了。嗯。